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一线观》我们的一个呼吸啊，能够这样的一个顺畅啊，大家都认为我们不会有什么特别的感觉。可是我们如果读出来，它原来经过这么复杂的一个路径跟过程啊，气体的交换，哇，我们会叹为观止啊！我们要更加珍惜啊，我们呼吸的每一口的新鲜的空气啊，当然对环境的保护也就更加要用心了。好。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气管，所以呼吸空气这里进来到小气管、支气管，然后到肺泡这个地方进行气体交换。所以气体交换完以后的那个氧气啊，就会渗透到经过肺泡旁边的微血管那个地方来。所以那边的一个血液要回流，回流必须要透过我们的肺静脉这个地方回来，肺静脉回到心脏这个地方来，然后回到左心房，再到左心室这个地方，这个以后它再打出去，经过这个主动脉打到身上各个地方去啊。所以这个起始或者是就是这样周而复始的一个进行，使得让我们的一个每个身上的细胞。不是只是我们脑部的细胞需要氧气啊，你脚趾头的细胞也需要氧气啊，不然它会坏死啊。它竟然可以这样子啊，心脏有办法把力道打出去，把氧气送出去，把养分送出去，把回收物再吸收回来。哇，这让人家非常佩服啊！所以这个我们的一个循环的一个系统里面，大概就我们大家了解，它就是有动脉、静脉的那样的一个这个循环，这是大家比较了解。中间透过微血管。好，其实循环系统里面还包括一个大家忽略掉的，就是淋巴系统。淋巴系统，因为我们刚刚讲那个送到微血管去以后，某一些它会跑到血管的外面啊，这些还需要再使用的，所以透过淋巴它会再回流到我们的血液系统，所以淋巴系统其实也是我们循环系统的一部分的。好，那请教大家，那淋巴系统里面它包括哪些东西啊？是我们的淋巴系统，我们想大概你会先想到淋巴结这个事，是只有这样吗？我们待会来跟大家报告一下。所以那个我们能够好好的一个运作，身体能好好的运作，绝对不是那么样简单的事情啊。我们现在做任何事情也都蛮习惯的，上车啊，到哪里去啊，坐捷运啊，你就开始听音乐啊，那感受非常深刻。有些人就是喜欢各有不同的那样的一个品味，这也很好。可是如果提到古典音乐，也有很多人对他非常敬仰、非常喜欢的这个人物啊，而且你可以看得到，这个有他的这个是17世纪末、18世纪到中叶这一位音乐家，巴洛克时期的作曲家、管风琴家，然后也有各个地方对他的一个这个尊崇度，从他的一个雕刻、雕像也是可以呈现出。心目中大家对他的一个敬仰，巴哈非常重要，所以大家现在听到古典音乐，听到巴哈，我觉得他这个是神啊，古典音乐之神啊，非常敬仰的一个情形啊。他当年在德国莱比锡那个地方啊，工作，那么要找个职业，后来听到圣多马斯教堂，这个圣多马斯教堂，他出缺了，有一个这个指挥的出缺啊，结果哇，他就要去应征。大家想说，以巴哈这号人物啊，开玩笑，举世间呢，不要说只是那个时代，从古典音乐历史讲起来，谁呢是他的对手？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当时啊，市议会也要有征才嘛，他们就内部开个会，所以他们最希望的第一号人选呢，来担任这个职位，叫做泰雷曼。在当时很有名，现在我们大概比较少听得到他的音乐。泰雷曼，那巴哈也应该排第二吧？不是，排第二是这个韩德尔这位，巴哈排到7、8位，所以前面几位通通都没来，所以因为太忙，所以巴哈才有这个因缘在那个地方工作。那谱下了很多动人的乐曲啊。这个动人的乐曲里面，底下大家听到一个叫夏康舞曲啊，虽然名字叫舞曲，其实跟跳舞我一点关系都没有，他是为了悼念他去世的妻子来写的小提琴。啊，大家听听看他的一个情绪。
只有一把小提琴啊，可是展现出来的那个力道、气势跟那个真正的让人家引起来那份情感的波澜呢，哇，比一个乐团还要强啊！这是他小提琴。那大提琴它也非常有名啊，这是他譬如的第五首的大提琴无伴奏组曲里面的这个前奏曲，我们听一下。那种深刻的情感，18世纪到现在，我们听到还是有那个深刻的共鸣可以产生出来，所以怪不得马友友拉这些音乐的时候，那个脸上表情的丰富啊，让人家叹为观止啊，了不起啊！他过世以后，大家就忘了他了，巴哈就忘掉这号人物啊。所以他的乐曲，他做这么好的歌曲，是这个作曲啊，没有什么人后来知道，直到有一个人让他起死回生啊，这个孟德尔颂啊。孟德尔颂是经过他大概100年左右，然后他的老师跟他讲说：“哎，你是不是把那个巴哈的马太受难曲啊，再重新再把它弄出来一次啊，让大家可以感受得很深刻，所以才重新唤起100年后重新唤起大家对巴哈的了解。当然后续就有更多人对他的一个作曲啊，来这个深入研究以后得到更多人的一个肯定啊，所以你看，一个音乐家他的一个明明做得这么好的这个乐曲啊，还是有可能有这样的一个这个波动的一个状况。好，这个乐曲啊如雷贯耳这个我们的要产生出声音的通道，那个呼吸的通道，跟我们产生出那个声音。打鼾的声音的通道是一样的，就透过这样的一个呼吸的通道，在我们的这个会厌软骨这个地方往上的地方，这都是理论上是应该是这样的一个比较通透的一个空间呐。那这个空间其实不是大家想的那么简单。从鼻子这个地方有鼻甲，从这个鼻甲后面这有鼻咽，鼻咽这个地方到嘴巴这个后面这个地方，咽喉这个地方，还有我们的软腭，还有我们的扁桃腺，这些等等都是有可能造成如果它有些问题长什么东西，或者有些什么结构上的异常，就会产生出如雷贯耳的声音出来。那更何况年龄大了之后，透过这样子，因为比较松弛的一个结果，声音经过这样的一个狭小的通道，它就会产生出声音出来。一个40几岁的一个男性病人，他出现的一个问题就是晚上打鼾的声音蛮大的。40几岁打鼾好像也没什么不对啊，这可是太太受不了，于是把他抓到耳鼻喉科来看一下。耳鼻喉科医师一看，不对啊，这空间变这么小，这么小。那当然会有问题。那所以这个小的理由是什么？它是本身原来就是软腭这个地方的脂肪太多了，所以在这个地方造成它局部的一些问题，所以扁桃腺也比较大的一个状况。所以耳鼻喉科的医师透过这样子他可以把局部这个内视镜的方式把那个脂肪给它弄掉让它的一个空间可以变大。然后另外也有一些比较严重，也可以透过这个咽喉那个地方稍微把它悬吊的那个方式把整个空间弄大，所以可以解决这个燃眉之急因为呼吸不好，晚上睡眠不好，才40几岁，这个未来的影响非常大。好，一开始请教大家，淋巴系统包括哪一些？淋巴结以外，这些都是我们的淋巴系统。刚刚提到的扁桃腺、脾脏、胸腺、骨髓，所以对我们的免疫帮忙也非常大。所以你看看。这个我们的淋巴系统默默的在那边担负着多少事情这跟很多社会上的人也是值得我们尊敬的样子是一样的。感谢收看。